最近网上好多晒小龙虾、十三香、原味的等等等等，搞得谁家没个龙虾似的。看看咱家的龙虾，咱呀搞个香辣味的。哎，这肉比你家龙虾大不大？吸个虾。嗯哼，有点大颗，哎，哎呀，这个肉比你家龙虾大还是小？嗯，又鲜又嫩，好吃。